自私欲求不满不是原罪，但伤害到其他人，不论直接或间接都不应该。欢迎收看五二会客室，我是何慧荣。过去台湾曾经发生过 W Hotel 女魔命案，土豪哥办毒趴导致女魔吸毒过量身亡。这起案件让各界开始高度重视毒品泛滥的危害，没想到这样类型的轰趴惨案也发生在菲律宾。年轻貌美的空姐被高度怀疑惨遭11人轮流侵犯，最终沉尸饭店浴缸。没想到案件逆转，落网嫌疑人通通被释放，到底怎么回事？接下来让我们一一还原。我们先从整起案件的被害人开始讲起。克里斯丁·安吉丽卡·达塞拉，他出生于菲律宾三头斯将军市，大学的时候读的是传播和媒体研究。2017年从达沃市大学毕业，并在2019年进入菲律宾航空当起了空姐。借由工作，达塞拉四处游历，他也总在 IG 上分享自己的日常。他很敢打扮，火辣性感，可以说是网美空姐。只是没想到在2020年12月28号，他分享自己在2020一整年的最后一飞。因为疫情，他全身都包裹着防护服，没想到这竟成了他这一辈子的最后一飞。因为才隔没几天，他在2020年12月31日参加了夺命跨年派对，从此香消玉殒，达塞拉的生命永远停在23岁。究竟是什么样要人命的派对呢？我们就来说说跨年这一天究竟发生了什么。首先，达塞拉在朋友的邀约之下来到了马尼拉的一间四星级城市花园酒店。虽然是跨年，但都已经到酒店了，当然是直接玩通宵，而且呢累了也可以直接在酒店休息。结果接下来的13个小时被酒店走廊的监视器记录下许多关键时刻，也让整起案件增添了很多疑点。我们来一一还原。首先，他们所开的2209号房除了达塞拉全部都是男性。抵达现场的时候，达塞拉更有跟朋友私讯提及，他虽然接受三名朋友的邀约，但不知道现场还有这么多其他男性。朋友一开始就有些担心他的安危，不过他很放心，说这些男人都是同志，甚至有些比自己更有女人味，跟男闺蜜玩在一起没什么好担心的。加上达塞拉本来就活泼外放，很快就跟所有人都很熟络。但讯息中，达塞拉也有提到有人带来白色粉末要让他试吃，他说这个跨年派对恐怕更是个毒趴。结果巧的是，他们这当中还有人刚好认识隔壁2207号房的人，说是隔壁在办双性恋派对，一群人就跑跑跳跳热闹移动到隔壁狂欢。达塞拉更是在两个房间来回穿梭，时而甩着长发，时而拎着高跟鞋端个红酒杯，模样相当开心。而在跨完年之后，时间来到元旦当天凌晨2:52，可能是在酒精的催化之下，达塞拉开始跟白帽男拥吻，就是他口中全部都是男同志的其中一人，而这个人也是他的朋友劳萨勒斯。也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这场跨年开始变了调。凌晨4:13，达塞拉像是陷入无意识的昏迷状态，以一个非常诡异的姿势，双脚无力，上身后仰，双手敞开，脖子也支撑不住，整颗头是往后的，而且还合不上嘴，被白衣男粗鲁的从2207房搬到了2209号房。要不是监视器上面有时间，不然乍看之下可能还会误以为这是在运尸，看着就骇人。但又过了一段时间之后，早上的6:23，前面热吻的白帽男出现了。只见他是公主抱，把达塞拉又从2207房抱回2209房。虽然达塞拉看起来有意识，但是浑身乏力，整张脸没啥表情，有些面瘫，甚至胸口的衣服看起来没有拉好，似乎还能看到胸罩。而这个期间，他也去过厕所，留下了这张照片，看起来就是在马桶边抓兔子，光着脚，一边冲水的管子散落着，他随意瘫坐，头发凌乱，手却比着耶。一直到7:23开始，2207号房的房客开始退房，
而达塞拉的朋友锁定的209号房则是从9:03开始有人退房，但这个时候根本就没有人发现达塞拉出事了，一直到中午达塞拉才被发现已经失去意识。他们一边试图抢救一边向饭店求助，于是12:23穿着红衣的饭店人员上楼查看，四分钟后迅速搬来轮椅，还在房间的人一起七手八脚把达塞拉带出去搭上救护车。很不幸的是人没能救活。整起案件很快就受到各界的关注，警方第一时间开启调查，针对当天在209号房所有人，他们本来打算要一一抓捕，没想到只有四人到案配合侦讯，分别是瑟纳、加利多、还有劳萨勒斯以及拉皮南。本来想要借着能够从这几个人突破，却因为死者让人意想不到的尸检报告，直接让嫌疑犯们洗脱嫌疑。原先达塞拉的死状让所有人都认为这肯定是一起集体轮奸酿死的惨案，因为达塞拉全身上下多处淤青，膝盖受伤严重，大腿内侧更有割伤，下体私密处藏有撕裂伤，更残存多人留下的精液。没想到第一遍的尸检报告出炉，跌破众人眼镜，因为报告当中没有提到任何关于性侵的伤害，也对很多的伤势都略过不提。这把达塞拉的死因竟然是归咎在主动脉瘤破裂，属于自然死亡，甚至还指出达塞拉有救急。这样子的消息恐怕是让嫌疑犯们松了一大口气，他们互相开始作证，说都是男同志不可能性侵达塞拉，更让律师朝着自然死亡这样的方向来撇清责任。他们强调达塞拉可能就是喝多了，没想到他自己的身体有状况，不能赖他们。这下原本被拘捕要起诉的嫌犯通通洗脱嫌疑释放，而这些人还开记者会说自己有多冤枉。我们来看看几个人的证词。拉皮南说，元旦早上8点多的时候，他看到了达塞拉在浴缸旁边想吐，本来建议他回卧室休息，但是达塞拉可能怕自己还想要随时都会呕吐，不愿意回房。他很激动地说自己绝对没有性侵或杀害他。加利多说，早先有听到达塞拉觉得身体怪怪的，好像有人在他饮料里加了东西，但他没有多想。后来看到达塞拉躺在浴缸里睡觉，担心空调太强会冷到，贴心帮他盖上毯子。到中午的时候，看到达塞拉一动不动，嘴唇跟手指都变了颜色，才发现他没了呼吸跟脉搏。他还说达塞拉就像是自己的姐妹，我真的非常爱他，为他的死说是感到难过。此外，他也帮白帽男缓颊，说达塞拉喝醉都会亲他们，这很正常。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白帽男的说法。劳萨勒斯的供词格外重要，因为他就是跟达塞拉拥吻的白帽男。他说当天大家喝了好几瓶的龙舌兰、威士忌跟伏特加，达塞拉可能是不胜酒力，饮酒过量丧生。他也说因为当天他们开的房全部都是男同性恋，达塞拉一直想要到隔壁，说是要查看看他们有没有直男。至于会跟达塞拉拥吻，那是女方主动亲过来的，自己有推开。后来就听说他留在2207号房，并且在人家的马桶前跪着呕吐。他说出事的时候，拉皮南跟另一位没有到案的古兹曼都有在发现的第一时间帮忙做心肺复苏术，发现都没有用，就赶紧通知柜台，接着就匆匆把达塞拉送下楼搭上救护车。他说那些受伤啊、淤青啊，可能就是在这个混乱的过程当中造成的，但一条命怎能如此不明不白的死去。面对达塞拉在跨年趴惨死，最不能够接受的就是他的家人。达塞拉的母亲雪伦接受 CNN Philippines 的专访，也开记者会诉说她的心痛，强调女儿肯定就是被强奸了，只是因为她死了，没有机会为自己发声。明明跨完年凌晨12:30的时候，女儿还有打电话给她，没想到再次接到消息竟是死讯，
他质疑跨年趴当天的男性很多都是富二代，家中有权有势，质疑就是因为他们的身份特殊才能扭转尸检报告。他说女儿一定是被吃案了，甚至传出律师找到最初的尸检报告，发现上面的检验时间是1月11日。事实上达塞拉在10号的时候就已经下葬了。记者会中他秀出了女儿的死状，他对11名恶狼痛斥说他们根本就是早已预谋好，而且把我的女儿当成猪。一位母亲用这样的词来形容女儿被侵犯的惨状，雪伦更向总统杜特地喊话，希望能够查清真相。此外家属也质疑验尸报告是不是有遭蓄意调换成其他遗体来作假。而为了推翻原先的尸检报告，死者母亲更是承受极大的二次创伤，决定开棺再验尸。3月份的时候终于等到结果，发现了第一次的验尸报告果然大有疑虑。首次的尸检报告当中显示达塞拉的膀胱是空的，但是后来国家调查局进行的二次尸检却抽出了130毫升的尿液。但很遗憾的是，这次的尸检报告并没有因此而扭转局势，因为死因依然是主动脉瘤破裂，而且发现他的胃当中残留高血压的处方药，认为死亡原因之一就是药物跟毒品的交互作用，而后造成主动脉瘤破裂。是的，这死因依然是主动脉瘤破裂。这份报告同样没有提及下体的伤势，直接排除性侵的可能。但此案真的是误会了这些人吗？更让人感到离谱的消息是，全案唯一一个被认为是代表正义的警察竟然被革职。当地的警长戴波西塔在第一时间就朝着性侵跟虐待的方向来调查，他还透露饭店房间里面到处都有精液反应，认为就是强奸杀人。没想到警长却被以办案不力、侦查方向错误，在第一份尸检报告出炉之后就遭到了革职查办。这也难怪家属笃定一定有看不见的势力阻挠家属知道真相，让真正的恶徒逍遥法外。前面提到起初的嫌疑人被释放之后还召开了记者会，其实不止如此，有一名参加跨年派对的男性被起底竟是菲律宾女歌手拉弗安特他的儿子格雷戈里奥。格雷戈里奥也接受了 CNN Philippines 的专访，他说自己正是第一个发现达塞拉失去呼吸的人，而且那时候达塞拉身体还没有僵硬，人也还有温度，所以第一时间大家 CPR 想要把人救回，他也深感遗憾。至于被质疑是不是集体性侵，他说自己不可能是强暴犯，他说我是同志，我这辈子没有跟任何女人上床过。还说当天派对很多人原先并不认识，看起来其实也挺像男同的，而女星也替儿子喊冤，说儿子真的是同志，不可能侵犯达塞拉，希望不要私下公审他，请法律调查就好。但全案最终菲律宾国家调查局 NBI 在2021年3月14号正式起诉11人，被以未及时发现达塞拉异状、涉嫌提出伪证、妨碍司法公正来追诉，这当中还包含了一名律师跟警察。其中最有嫌疑的4个人则是以杀人未遂起诉，毕竟举办派对、饮酒狂欢、闹出人命是真，纵放这样的风气难保不会再有人受害。家属的痛、死者的命都不该被无视，即便从尸检结果也许死亡原因真的不是遭到残暴对待而亡，但是因为狂欢派对而导致的严重伤害确实存在。不同性向其实都可以互相尊重，但若是如同家属所指控的披着同志的外壳来开脱，那才是对同志权最大的亵渎。愿死者早日安息，也希望可以真相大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午后会客室，我是何慧荣，我们下回见。旺旺水神抗菌液，它在呢整个的雾化器里面就持续的喷雾清消，非常安全，也不会伤身，你直接呢接触你的肌肤也都没有问题，没有疑虑的，可以上快点购，还有这边呢有辣气的推荐代码 CTI567 CTI 我辣气，可以享有折扣优惠，请大家好好把握喽。